四季的声音。我的爸爸有一个水桶，就是那种常见的装水泥的桶子，爸爸都会提着它去种菜。当水桶从地上拿起来的时候，就是他一天的开始，也是我的时钟开始转的声音。春天，爸爸会把土壤松开，里面还有冬眠的青蛙，所以春天的声音就是青蛙叫的声音。夏天，雨水丰沛，对种菜的爸爸来说，是一个可以偷懒的季节。只要一下雨，小黄瓜就会疯狂地长出来，然后爸爸就会疯狂地采收，完全吃不完，就算腌起来也吃不完。所以夏天的声音就是小黄瓜的清脆声。秋天，因为天气转凉，所以蚊子变得比较少了。这时候我只要下班回家，都会坐在外面跟爸爸聊天，所以秋天的声音就是聊天的声音。院子里面有一棵烟火花，快过年的时候，它就会盛开，不仅长相像烟火，连开花也配合节庆，赶上大家会放烟火的过年。所以冬天的声音就是放烟火的声音。那一天，爸爸的水桶放下了，水桶着地的那一刻，这个时钟也停止了，直到烟火花再次盛开。我发现这个时钟其实从未停止，爸爸其实就在四季里一直陪伴着我，从未离开。